这有一种让我现场拍戏的感觉啊。景做的不错，就缺个 action 了。不是，你这是搁哪儿弄了这么多中国结呀？这些啊都是我哥的粉丝送的，这就用一毛。哎，这是一棵神奇的树，它是我们的象征，万一有外人来，最先注意到的肯定是这棵树。外人？这儿除了我们几个不是没有别人了吗？哎呦，真正就是说万一嘛。哎，对了，金牙哥还为我们埋了衣食无忧的心愿呢。哟哟，你埋什么了？一口锅。对，金牙哥埋锅千古流传，所以我们的口号就是青山在我脚下，万水在我怀中，万丈红山。走。姐，对不起啊，我激动了。没事，慢慢就好了。这棵树不光是象征，它更是我们的见证。七个萍水相逢的人，从陌生到熟悉，共同经历了那么多的风风雨雨。来，让我们携起手来，迎接美好的未来。我的未来不是梦，我认真地过每一分钟。还是挺有效果的。位置啊，这翘翘这心呐，一直还是在我们这团伙。是团队。啊，对，团队。那个，我觉得这棵树挺好的啊，以后咱可以每天在这儿黑哈啥的。万丈红尘嘛，不，那还咋的呀？那我把这些红尘都薅下去啊！而那些英文我都学会了 ，team 精神嘛 ，team。万丈红尘，三杯酒嘛，都你教的。